数字虽然还未来还有很更好的一个数字，但是以现阶段来说，我觉得50万是一个真的很谢谢大家一直持续的加入，然后一直关注着我，然后一路上可能从我一开始还不懂得经营脸书的素人，然后开始玩到一个有专业粉丝团，然后开始慢慢的。从10万、20万、30万，30万那时候也觉得还蛮厉害的感觉，但没想到竟然可以到50万呢、欸。那其实最近我有感觉到，就是陆续的有越来越多的朋友，就是不管是只有台湾啊，还哪里，就是连国外的美国人还哪里都有加入，我觉得很开心。可能也真的很感谢大家，都可能也有帮忙帮我宣传，有我这个。小人物仔，那我真的很开心，我也很开心有这个平台。其实因为不管是在我心情好的时候可以跟你们及时分享也好，或者是在我心情可能有一点点沮丧，又或者是可能身体状况有一点微恙或干嘛的时候，可能不管怎么样，我只要一发上去，你们都会在零点差那零点几秒马上就看到好像有百的人按赞，又或者是更多，我不知道，反正总之我都知道说，原来在当下我们那个时候是那个频率是接在一起的，而不是只是那么的虚拟的一个网络世界这么的无聊，所以我就觉得很开心你们时时刻刻都有在关注着我，让我不会觉得就是都只是一个人。然后我自己也很感谢，其实你们一直以来有让我很多的感动，不仅也是你们觉得我给你的，也可能是我认为你们给我很多，像是我就是慢慢的发现自己有很多的可能性可造性可以去做，因为以前我都会觉得我自己是一个很没办法承担一些事物的人，因为我就是年纪小啊，就是不是年纪小，就是家里排行最小，那一直以来都受很多人照顾，然后不管是去工作啊或公司同仁遇到我都是这样，所以我就觉得自己有大事来的时候，或者是有一个工作来说，我就觉得我没有办法做好，就是信心会没有办法上来。可是只要一看到你们就是上面只要我 po 一些照片或者说我今天要干嘛，你们就会给我加油啊，或者是会关心我，然后给我一些方向跟建议，然后就给我很大的信心，让我可以去做我觉得我也不知道可不可以做到的事情，然后也很开心你们每一次都会不吝啬的给我很多的赞美，然后觉得我很棒，然后让我觉得我好像真的有那么棒的样子，然后也很谢谢你们，就是让我很肯定自己，然后也很开心原来在这世界上其实就不单只是像我家人这七个家人，就是我爸妈我奶奶然后我哥哥姐姐这样爱我，然后原来还有世界上有在很多不同各处可能我没有看到的地方或者是我不认识的地方也都有爱着我的人，然后我很感谢也很感动，然后在未来我还是会持续的做好我自己，因为我看到脸书我不定时都会上去观看，然后看你们的留言，有时候大家都会说这是你吗，还是那是公司的同仁然后帮我去写的，可是我真的敢说就是我时时刻刻都有，几乎只要有空我就会去滑手机去看你们到底跟我说什么，因为这对我来说是一个习惯的动作了，然后也是一个我吸取我的一个休息的养分也好，又或者是我觉得里面
对我来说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地方，然后我也希望大家觉得那个地方是对你来说，像我的官方脸书也是你们每天会觉得很需要一定要去的地方，因为我是这样，然后我也希望你们是这样认为。对，然后在未来我也会没有，就是我会勿忘初衷，就是当初怎么样的我就是在之后也不会变，顶多就是会变得是进步，而不会是变得是走歪了，或者是你们觉得可能就是怕会变成是你们不喜欢的那个人。不会，因为我自己知道什么是该做的，然后什么是对自己是好的，然后对你们也不会让你们失望的，我会去努力的做。然后接下来当然就是会发片跟发很多的，可能像我有很多的戏剧作品，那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的支持，因为我也希望让你们觉得很骄傲，不管是我演的戏份的角色，不管重不重，或怎么样，总之我就希望你们是也觉得我演的是很到位，然后你们很就是记住那个戏里面那个人，而不是单单的哦豆花妹去演，然后那个演那个是豆花妹，而是那个戏剧角色，然后在歌唱上面也可以有很好的成就，然后让听进就是让你们唱进你们的心里面，因为我也很喜欢当一个就是像孤单的时候你不会觉得你是孤单的，就是有另外一个人好像真的是在你身边，那个人的那个角色也希望那个人是我。对，那就也很感谢大家一路上就是持续的支持，然后没有放弃我，因为有一阵子没有出现，然后有一阵子就是没有做活动，那我其实都一直很珍惜跟大家见面的机会，然后不管是大小我都是很认真的去看待那个出席的活动，然后可以跟你们见面的机会，然后也希望你们一样就是未来还是很爱我，然后对就是很感谢啦，就是我会好好努力，然后变更好，然后让更多人喜欢我，然后有更多的50万。那希望你们会一直陪我到一直很可能有很多的像这样的机会，可以录一些感性的话，又或者是录一些好玩的影片给你们看。对，就谢谢大家啦，我会做好豆花妹，会做好蔡黄露。谢谢大家。